高端智能马桶更换电磁减压阀一体阀。Intelligence Toilet replaces the reducing valve。注意，拆机前请先断水断电，避免发生意外。第一步，用十字螺丝刀拧开马桶后面的4颗固定螺丝。第二步，轻拍上盖后方，使其卡扣脱落。第三步，将上盖部分与主板连接的插头拔掉后，移开上盖。第四步，将主控板上的插头都拔掉。并把主控板拆卸下来。第五步，将白色硬管从快速接头上拔出，并拧掉一体阀的3颗固定螺丝。将一体阀拿出，第6步，夹掉卡簧，并将皮管拔掉。将2根连接线拔掉。并拿掉上面的快速接头。第7步，拿出新的一体阀，将连接线插回去。将皮管插回，并卡好卡簧，防止皮管受压爆掉。第8步，将一体阀放置到位，注意皮管不要折住破皮。锁回3颗固定螺丝。并将快速接头插回。第9步，将主控板放置回去，并将螺丝固定好。
将插头依次插回到主控板上。第10步，将上盖上部分插头插回主控板上。然后将上盖放置到位。